俗话说得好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那你这是……我早上出去买菜的时候啊，听到大爷大娘讲，咱们滨海这个地方都是东海龙王三公主罩着的，只要我们诚心供奉，这三年内一定会显灵啊，就会保佑我们逢凶化吉，顺利酿出补天浆的。你这也叫你命由你不由天？这……那总比你白那个贬强吧，是不是？哎，小唐，赶紧把店里的好吃的好喝都拿过来，我就当大酒坛子。哎， 那个，从哪开始啊？你问我，你弄来的你不会啊？什么叫我不会？我会上的吗？哦，妈咪妈咪哄，哦，妈咪妈咪哄，三娘娘快显灵，快显灵灵灵灵！你不会以为这样酒就可以自己冒出来吧？ 是掌柜的，我来啊！三娘娘，我祈求您这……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一定是我们三柱清香不够，少把大的。请娘娘赐我们五天江，请娘娘赐我们五天江，请娘娘赐我们五天江。不是，亲家，你这也太敷衍了吧？有吗？嗯。三娘娘。 这五天江关乎我爱人，还有朋友的安危，请您显灵助我们渡过难关。我愿用我谢逊。你们干嘛呢？我有五天江。三娘娘显灵了！三娘娘显灵了！这是孟羽凡，怎么这么大爷？你们叫不出酒，也不至于把酒肆点了吧？ 你真有五天江？那真是五天江！哎呀，好开心！再来呗！凡凡。 爸爸，不是，爸爸，凡凡，那个当事人已经挂了，本次试验宣告失败，我先送他回去。不，等等，等会儿，走。我感觉我马上也要醉了。啊？那你好好休息啊。走。 走，走你，走，走。哎呀，爸爸，举高高，举高高，举高高。没想到喝多了这么开心。再喝，再喝。 希望这场梦。